击打亚罗士打一栋废弃建筑后方的水沟，惊现两具女尸，证实为一对外籍母女。警方已经逮捕主要嫌疑人，也就是这对母女的丈夫和父亲，今天也会向法庭申请严扣他住查。哥打士达警局主任西蒂诺·沙拉瓦蒂证实，警方昨天傍晚五点左右接获公众的投报之后，赶往位于辛邦瓜拉的案发地点，赫然发现两具女尸俯卧在沟渠内，她们的颈部都有被割伤的痕迹，身上没有身份证件。经过调查证实，34岁女死者和10岁女童是母女关系，遗体已经被送往苏丹纳巴西亚医院解剖。至于43岁嫌犯，昨天晚上9点在五级槟榔清真寺落网，当局援引刑事法典302谋杀条文开档调查，嫌犯干案的动机还有待确认。